你们好，我是蒋的，将一首七点散带到你的耳边，希望喜欢。早期的人会发慌，着迷的你会发光，去找你抓的药方，我也会弹在夜会高，我熬在夜十点半，等你说着吃点啥，时间都为你打乱，没关系，我很习惯，从最初的高姿态到你离开的衰败，你是我的一生所爱，我知道你一直在，从当初曾走残娘到现在过得平常，从人海在当茫茫，我茫茫人海般凄凉，关上门是一身冬，开红酒是一身崩，如果给我一分钟，我可以把心都掏空，从当初我爱上你到现在忘乎所以，风雨风雨满是风雨，在一起没在一起，多可悲又多可笑，上帝摆我多少道，这场游戏的噩耗是存档都不会删掉，关了灯的天花板，退了天的去呐喊，曾经那种幸福感是相见又是恨晚，十年翻了多少番，让我无助又难堪，这几年我过得一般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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般，岁月总是滴滴答答，也差也差终蒸发，今夜就是二月八，我短信也在等着发，感谢收听，感谢陪伴。